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今日早起，咱会当搁一摆聚集伫上帝的厝里，咱要做伙来敬拜阿乐咱的上帝，阿们吗？阿们。今日透早毋知咱礼拜教会时阵，感觉特别凉。感谢主，互咱的冷气的工程会当完成。咱用上大声的普角声，将咱一切荣耀甲感恩感谢咱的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即条邀请兄弟姊妹，咱做伙起立。伫今日透早，咱要搁一摆透过咱的敬拜，咱的学乐，将一切荣耀归乎上帝。咱嘛相信上帝伫今日透早要搁一摆医治咱的病痛，嘛要帮助咱，互咱的性命会当搁一摆得到更新。阿们吗？阿们。邀请咱每一个人，咱拍开咱的双手。大声，咱要邀请圣神来到咱的中间。圣神，阮欢迎你。圣神，我欢迎你。圣神啊，阮较无你。圣神，我较无你。圣神啊，阮爱你。圣神啊，我爱你。哈利路亚。咱用一点仔久的时间，咱安静咱的心，将咱一切的看路放伫主的面前。哈利路亚。亲爱的主，阮来到恁的面前，主，阮相信伫今仔日，你的圣神要搁一摆运行伫阮的中间，因为阮相信，当阮来到你的面前，阮敬拜你的时，你的医治就要临到；当阮学乐你的时，主啊，阮就要搁一摆活出得胜的生活。因为主，你甲阮同在。伫今仔日，阮相信透过上帝的话语，阮的性命要得到更新。因为主，阮来到你的面前，我嘛相信你搁较要加倍来祝福阮每一个人。主，阮感谢你，你的圣神伫这个时阵，就运行伫阮的中间。哈利路亚。当咱要敬拜的大声，咱只会用使徒圣经搁一摆告别咱对上帝的信仰。来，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咱互隔壁的人上水的一个笑容，过来甲伊讲，咱做伙欢喜来敬拜学乐咱的主。敬拜学乐咱的主。哈利路亚！圣经内底讲，咱的心要伫耶和华来欢喜，来靠着咱的上帝，咱得到满满的祝福，满满的幸福。阿们。咱用这首诗歌来敬拜伊。
的正手嘛要扶持咱，咱这时候伊就是时光来学乐伊，拍开咱的心，咱来拍鼓啊！主耶稣，我要信靠你，我靠你，阿妹。好，这个时阵咱搁较济来邀请大家来拍开咱的心，搁较济较无咱的上帝的同在。伫这个早起，咱会使讲咱的上帝来祈祷，来甲伊讲，咱相信咱今仔日早起，咱会使得到快乐，咱会使得到医治，咱会使得到咱所有的平安。这个时阵，咱邀请大家，也起咱的双手来敬拜伊。我的目睭，予我会看见你的美妙奇我心，开我的耳孔，予我会听见你话有予我搁较爱你。我的我要记
要做伙来祈祷。咱要搁一摆来替咱永光教会幸福小组来祈祷。伫6月6号，咱有一个启发周末营，就是伫拜六规工，咱有一个启发周末营。伫即个营会内面，有足侪 best 嘛来到咱的中间，所以伫迄个营会内面，咱相信这新朋友来到咱的中间，因的心会当一摆搁一摆为上帝来拍开因的心。互上帝、互圣神会当做工伫因的生命内面，阿们吗？我邀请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做伙举起咱的正手，咱做伙为着咱启发周末营所有的新朋友，咱的同工会准备来祈祷。包括到三，咱就做伙大声来替咱的教会一个营会来祈祷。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呀啦啦，所呀啦呀啦啦啦，主啊，阮将这个周末营交付伫你的手中。主啊，阮相信透过这个周末营，要成做阮传福音的祝福。主啊，阮嘛相信，伫遮所有新朋友要来到咱的中间。主啊，你特别拣选因，特别呼召因，互因来到阮的中间的时，主啊，因的心会当互你打开，会当专心来愿意接受圣神你伫因的生命中来做工。主啊，嘛互你的心会当全然来献伫你的面前，来敬拜你，来靠无你。主啊，阮相信，当因来到你的面前，主啊，因的生命要搁一届来经历更新。主啊，阮感谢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的我要敬拜你，我的我要全心来爱你，因为你的意要中，因更结水，无人逃避。来举起咱的双手，做伙来敬拜咱的上帝。感谢主，还用上水的笑容，甲咱边仔兄弟姊妹讲，请坐，请坐。这是咱要来共读圣经，经文记载伫旧约箴言第15章第17节到第16节到第17节，以及17章的第1节。咱齐声来共读，请。善请的有在敬畏上主，较赢好赢的有真侪烦恼。食青菜，大家三听；较赢食肥牛仔，互相怨恨。有一块仔饼通食，大家和睦；较赢青草满道，有烧钱。经文读到这，愿上帝话成做咱随时的帮助甲力量。接落来，咱要来邀请本堂的主任牧师周牧师来正道。今仔日牧师的题目是“互家成做家”，牧师请。还是今晚大家平安。感谢主啊！咱今仔日会当做伙伫遮有较爽快，较袂遐热对无吼？哇！过去3礼拜，牧师讲到了，等于到厝吼，衫穿起来吼，内面迄领，差不多要滴汗啊！毋过就是安尼，上帝互咱每一个阶段拢有一个真好的备班，咱的冷气其实到后礼拜才会当完全好吼，所以咱看这出风口，原来是安尼吼，因捌拢毋知影对无？吼，知影
规日的安尼，毋知影讲，伊就是原来是安尼在斗吼。啊，毋过也透过安尼嘛，互咱更较知影上帝一定，上帝有照顾，嘛派工人伫即搭遮来合和，诚做咱教会的一个祝福。多谢咱的同工吼，特别咱的头长老差不多逐工拢来伫看，来伫斗相共。有一寡需要调整的安怎，拢会搁甲牧师讨论一下，阮就会当有真清楚教会即个进度，要安怎会当用好搁较好势吼。所以尾搁有一寡物件会当调整哦。即马即个吼真特别咯，即冷气吼遥控器后边会当用 APP 的哦，就是我的手机会当去甲控制，要甲关要甲开吼。这是一个新的一个科技透过安尼，我相信咱嘛会当更较省电吼互咱的教会伫遮运作因为即摆这是气冷式的冷气和过去什么？迄是叫做水冷式的吼，是完全不共款哦。嘛透过安尼会当互即个环保的意识伫咱的教会更较落实伫咱教会的生活中间吼。所以感谢主今仔日。咱做伙伫遮要用上帝话语来得到上帝的帮助，所以请咱举起咱的正手，咱开始来宣告来。圣经是我生命的宝藏，人生的灯塔，快乐的源头。我宣告，我信心百倍，喜乐满满。我有属天价值，活出美妙。阿门，阿门。咱每一届宣告。咱拢相信上帝话语就是安尼会当诚做咱的帮助，感谢主。今仔日是5月17对无？过来拜四是5月21日对。咱敢知影5月21日有啥物特别的日子吗？袂啦，我的生日我袂踮遮讲啦。5月21日啥物日？阳光教会的生日啦我头仔讲我的生日堪这差无几日啦总是较重要是教会的生日咱的教会伫主后1972年5月21日伫咱的地公街迄搭遐设一间厝开始来伫遐聚会所以咱看见到今年安尼到即礼拜咱就是足54年足54年咱若看过去的历史的时阵，咱感谢上帝，互咱永光教会真正是真顺利安尼在进行到伫一个坎站，上帝佮互咱伫即个世代会当佮看见迄个真理的要紧要安怎甲真理挖出来，要安怎互即个信仰成做咱正兄弟姊妹的一个祝福咱就行不断来在更新不断在敲吹这条合上帝心意的道路这个过程当然有一寡人可能较袂习惯，是讲有无共款的想法意见总是咱感谢主，互咱的同工同心合意行到今仔日咯。所以伫明年是55周年庆对无今年咱无特别要庆祝啥物，总是为着明年牧师开始在思考，明年55年是一个嘛会当是一个庆典。那安尼，咱要安怎伫咱的即个周年庆的时阵，搁一届来将荣耀、乐乐、感恩来归互咱的上帝，也搁一摆要安怎来见证上帝的作为，继续要伫咱永光教会、伫咱正兄弟姊妹的中间，这是牧师的课题即马就开始在思考所以愿上帝帮助咱咱伫今年甲明年，咱的主题是较无温数突破境界。这个也是伫祈祷内面去深信上帝一坎站一坎站在引出来的时阵，那安尼咱无满足现在，咱更较要知影讲，迄个更较丰富、更较稳定、更较侪的生业，拢伫头前在等咱，对无？是你感觉安尼就好？无啦，上帝互咱的祝福一定是搬过现在嘛。那安尼，咱就去努力，继续来追求这个真理。我相信咱会不断来突破所以永光教会突破境界，生涯会不断，对无？阿门，阿门。哇，是咱拢会当去经历生涯咱兄弟姊妹真济，
大家伫小组内面的祈祷，拢有发现上帝的作为伫遐来做见证，这就是新约上帝显明伫咱的中间吼。感谢主！今仔日牧师透过这段经文甲咱做伙来思考，这个题目叫做“互鸡正做鸡”，互鸡正做鸡吼。因为在咱教会牧师的这个计划内面，5月就是家庭月互咱会当伫这个5月的这个完整的一个月份中间，咱搁较去思考上帝怎样祝福伫咱的家庭上帝怎样搁较有稳定，要甲加添互咱互咱的家庭要安怎去营造上帝心意的家庭，互咱的家庭无受到这个社会大环境的影响指教咱将这个上界重要信仰的真理，怎啊放一边对社会人在走，这是真可惜的一件代志吼。所以免互鸡正做鸡，这个是会当思考的哦。迄个头前的鸡甲后壁的鸡有共鸡无？共一鸡啦吼，毋过其他迄个鸡是无共款的哦。互迄个鸡，互鸡就是头前咱的现状即摆家庭嘛吼，正做什么家，什么家庭，正做是上帝心意、上帝祝福的家庭啦。所以若是安尼，咱就会当来思考，家庭这个定义是要安怎来看？对于家庭是用俗世的眼光来看咱的家庭吗？是有搁较悬的？透过咱的信仰，透过上帝的创造，会当互咱好好来思考。这是今仔日咱会当好好伫上帝话内面，咱来得到帮助的吼。咱知影伫家庭的建立，拢是对婚姻开始嘛吼。婚姻就是因这个家庭的基础这是基本上咱会当真清楚的一件代志。所以咱看伫人类的第一场的结婚典礼内面，上帝就伫迄搭遐宣布，所以人要离开父母，甲伊的某结连，两人要成做一体。两人要成做一体，即款的奥妙伫婚姻内面会当去成就呢？无若伫其他有容易吗？大概是无可能的代志哦。所以这是真奥妙的代志。所以若是安尼，咱就会当了解家庭就是传承信仰嘛是伫教养的一个第一的现场的内面。有的人的观念错误，讲教育就是安那，拢嘛是学校爱甲我负责任的，无啦。一日伫学校的时间，一世人伫学校时间偌久，所以迄个家庭的观念，咱若真清楚了解的时阵，咱就明白讲，是咱爱成做一个顾家的人，这是成做基督徒的你我，拢应该爱落实伫咱的生活内面的。所以咱看到伫申命记的时阵，摩西伫教导这以色列人，透过上帝耶和华上帝的话语，甲因讲讲我今日去所吩咐恁的话，拢着爱记在心内，着爱温存教示你的儿女，无论你坐伫厝里，行伫路里，倒咧起来，拢着爱谈论。咱就会当想讲，到底伫讲的，上帝耶和华上帝伫讲的，这个是甚物款的内容？会有啦。申命记第6章第79、第69、第70讲出来，咱就爱将耶和华上帝所吩咐的话，爱落实伫咱的家庭，爱活伫咱的家庭，佮着爱传承教导，互咱的囝儿实习。伊伫讲的是甚物？伊伫讲的就讲以色列啦，你着听耶和华咱的上帝是独一的主，你着真心、真性、真力听主你的上帝。阿门。所以咱将这个信仰要教导咱的后辈，是要教导什么？就是安尼，就爱相信耶和华是独一真的上帝。咱就爱真心、真性、真力来听伊。当咱若会晓听迄个看袂见的上帝的时阵，咱较会当知影讲哇，迄个看会见的，咱的父母、咱的囝儿、咱的长辈、咱的世世，咱就知影要安怎来听伊。这是伫咱的信仰常常提醒咱的一件代志。所以基督的信仰就是幸福的保障啦，对无？基督的信仰是幸福的保障。咱做伙来讲一解来，基督的信仰
是幸福的保障。是，当咱有这份信仰的时阵，咱较知影哇，原来幸福是对上帝来的祝福哦。所以透过箴言吼，即个教示智慧的人的话，拢是一段吼。所以牧师今仔用2段来甲咱来分享，期待这会拢会当落实伫咱的家庭内面。第一，咱得爱营造迄个和谐家庭的气氛吼。咱对上帝的创造论来看，拄牧师有讲，上帝创造人类亚当查甫了后，伊看伊孤单毋好，所以就为着伊匹配一个，就是叫做夏娃的。然后上帝就设立因这个婚姻，互因建立家庭。这是整个的创造内面，咱会当看见一个属上帝的人，也是讲咱即马真做基督徒的人，咱真清楚，这是上帝创立上帝束缚的一个基本的单位，就是家庭吼。若对教会观来看，伫初代教会的时阵所建立的迄个家庭的小组，嘛真做初代教会建立的一个基础呢。所以咱看即摆佫复倒转去到伫初代教会时阵，就真济教会就佫发现讲爱着，咱着爱用小组家庭小组的即款的基础来建立教会，迄个彼此的相听联系，才会当真落实伫基督徒的生活内面。感谢主，咱的教会小组到即马得到上帝的大祝福，兄弟姊妹伫内面有领受真济的祝福，对无？彼此的关心是真好的，这拢是显明基督的听伫家庭、伫教会内面基本的一个单位，咱会当去看见的。所以感谢主，若是安尼，咱就真清楚了解建立基督化的家庭，这是咱的期待，嘛是咱的一个责任。可能你即马全家毋是信无拢是基督徒，总是你犹原会当求上帝求你帮赞，互我的家成做基督化的家庭。咱有这个愿望，我相信你的祈祷，上帝就听。也透过你信仰的表达，你生活有好的见证，你常常孝念上帝的话语，常常吟诗学落伊。我相信这款的快乐，就伫家庭会生出一个力量互咱的家庭每一个分子拢会当相听，这是真重要的。牧师真清楚，伫9月1地动的时阵，迄个时阵我伫西池嘛伫迄个什么埔里南投县的西池隔工俺就开始保护2个囡仔一个读一个还袂，一个读国小1年级，拄仔去上几工尔21工，921伊拄仔上21工尔一个佫伫厝底骑脚踏车咧地动就是保护因2个以外就是开始做赈灾的工作做一礼拜规个人因为拢继续摇嘛所以拢一定爱戴安全帽安尼去发遮的物件帮助遮的社区的人爱个管理遮的物件物资来要安怎互因会当透过咱的里民帮助因入去到上内面将遮物资就会当发出去遮做到一礼拜了对面呢甲隔壁咱遮的乡亲就讲周团长，恁若搁落去真正会挡袂牢。我建议恁还是转去高雄休困几工恁嘛免搁来嘛，袂要紧这恁若毋是住伫遮对无恁应该转去高雄高雄较安全等于遮拢过去了，恁较倒转嘛袂要紧即款处理就会使看见2个囡仔安尼会惊吓，佮本身真正是真已经完全体力拢完全用尽就开真正就规家那像伫逃难安尼行迄个省道的路要转去高雄心真艰苦，较会拄着遮的心真艰苦。转去到厝里的时阵，你知吗？
全家的人拢伫门口口伫遐咧等阮转去，看到车阮落去了，大家拢甲我摸咧，安尼一直哭吼，是讲当时电话拢联络袂到，手机拢断去，拢想讲惨嘛，毋知结果是安怎吼，拢一直伫遐用想办法在敲找，当然后来是台南新学院有学生原住民吼，第一手就从伊到伫稀地伊较倒转去国将这个消息报互厝的人知影，因较安心。总是一礼拜后转去，你知影吗？迄款转去厝里的感觉，就知影讲哇是啊，一个历程沧桑的一个浪子安尼吼，转去到伫厝里，迄款厝里的温暖，厝里的帮衬扶持，哇！这若无有即款的境遇吼，无遐深的感觉。所以我相信咱拢有即款转去厝里的感觉，就是你伫少年的时阵嘛是出去拍拼的时阵。来拍拼，来北部拍拼，等去到厝，应该拢爱有一款的体会。咱的厝若是有温暖，我相信就真做咱背后真大的一个会动咱吼。所以愿上帝帮咱，互咱会当去思考，真做基督徒建立家庭的咱，厝是会伤害人，还是厝是会当建立人无？这两个是一个真大的无共款的结果。愿上帝互咱有智慧哦，咱所建立的家庭婚姻甲亲子的关系，毋是彼此伤害的，是会当彼此建立的，会当互人会感觉讲转来厝是一个安全的，是会当完全休困的，是毋免阁带迄个面具的，是会当阁较彼此会当体谅，会当来了解。那安尼，这就是行基督化的家庭，咱真重要的一个方式。所以，愿上帝帮咱，你的厝会害人无？会伤人袂？你爱宣告讲，我的厝袂伤人，来，预备来，我的厝袂伤人，是咱爱宣告咱爱宣告所以今仔日圣经甲咱讲说这个宴席满厝经，大家3钱，不如一块饼大家一只和好啦，这甲咱讲真清楚意思在甲咱讲一个。家和人和万事和，这咱嘛常常在讲家和万事兴这咱拢常常会讲的。迄个和是要安怎达到迄个和，这个是无容易。这个若毋是透过这个信仰，互咱看见家己的不足，会当彼此体会。那安尼，这个要安怎和好，要怎和伫这个家庭内面，这是爱努力的这一定是爱努力的Marriage Angel 伊伫即个人伫家庭内面，伊讲了解是建立和谐家庭上重要的一个条件。伊讲人会彼此了解，迄个了解到底是要安怎了解？伊有讲出4点，牧师用真简单的语句，就互咱会当体会讲咱着爱彼此了解，咱讲话迄款的开口会无共款可能囡仔你生毋过伊讲话开口不一定是照着你的，对无？因为咱讲DNA 最少有6个，个性一个嘛，所以咱就会当去体会伫厝里，什么人囡仔，这个囡仔讲话开口是安尼，另外一个讲话囡仔会开口是安尼，咱会当去体会了解一下。你嘛爱了解你家己，你在讲话时阵的迄个口气是安怎，互听起来会感觉是安怎无？特别伫无欢喜的时阵，你的口气是毋是互人感觉是安怎？这个是家己嘛爱了解。若是会当彼此了解，咱的心情会无共款的心情，在讲话的口气的时阵咱就会当减轻真济这个冲突咱嘛爱用耳孔听，用目睭观察，用心去听，分享你的感受啦。每一个人对代志的看法无共款，迄个感受会无共款，咱会当讲出来，这是真好对无？若会当讲出来，就会当真好。所以呢，Angel 伊就安尼讲伊讲一日若有15分钟规家伙会当做伙会当真
真实来讲，今仔日对着这代志，我的想法是安怎？这个代志我心内做袂爽的吼，等等这个，若会当有15分钟就好哦。若会当15分钟，规家伙安尼的分享，对家庭的营造、彼此的了解，伊讲这是最重要。当然了解后，迄个实际的迄个行动，要安怎支持，要安怎安慰，要安怎帮衬。这就是伫正做一个家庭，会当愈来愈温暖的一个真重要的关键。所以这4点，我相信会当提供咱，会搁一摆倒转来看咱家庭每一个成员伊的性地是啥物款的性地，讲话的开口是安怎，伊所表达的，伫欢喜的时阵，伫受气的时阵所表达的，迄个感觉是安怎，咱会当彼此更加了解。我相信。咱就会减轻真侪的冲突伫咱的家庭内面，这会当好，会当互咱来思考。意思就是讲，咱若用心伫咱的家庭的时阵，咱就是用听在建立家庭啦。阿门。迄个用心就是时间嘛，对无？虽然即摆人拢讲足无用的，毋过无论安怎，咱若上界在意的，看见上帝建立的关系。上基础就是家庭，也是讲伫咱的教会的小组，那安尼，咱就爱用心伫即搭遮，用时间彼此来提携。我相信这是上帝所欢喜的一件代志哦。再过来，咱嘛求上帝帮助，会当建立基督化听的家庭，这是真有会当互咱来值得思考。箴言15章16、17节，伊讲少有财宝敬畏耶和华。佫较比迄个济有财宝烦乱不安佫较好食素菜彼此来相听，较比食迄个牛排彼此三分佫较好啦对无？这是有智慧的人，因对因的经验对上帝的领受，就安尼伫甲咱讲哦。意思就是讲，物质丰富的少物质财米的少，袂阻挡幸福甲喜乐啦。一个充满幸福喜乐的人，袂因为伊较无钱伊就袂当幸福，就袂当喜乐啦，无啦。所以喜乐甲幸福，咱拢知影。若是咱伫即个价值观，对上帝话语、对上帝国的价值观来建立的话者，咱就会当知影，迄个喜乐甲幸福是基督徒基本上咱一定会当得到的一件代志。阿门。这是上帝为着咱备办的，因为咱知影万福的源头，万福的源头。若讲到万福，我拢就想到咱的一个长老，对无？万福的源头就是耶和华上帝，咱的天父。所以，愿上帝互咱会当去体会，现代的人家庭诚做旅馆的迄个感觉足济啦。因为逐个人拢无闲，读册也无闲，工作也无闲，时间到就大家四散去，可能到暗顿嘛无一定会倒来食，嘛袂照正倒来食，到要困较看着人，身躯细忝要讲啥，无就伫遐发呆，看一下电视的，挂半拄久，然后就走去困。真济家庭即摆生活是安尼，囡仔嘛无闲伫看伊的手机，是大人嘛手机嘛不离手。即摆伫即个现代生活，煞互咱愈来愈爱手机较赢过爱出去的人呢？哇，这是咱会当来思考的，这是社会危机，敢毋是吗？所以愿上帝帮咱，咱若用基督的信仰做中心的时阵，咱会当营造的基督化的家庭，就会当来解决现在的家庭甲社会这的难题哦。意思就是讲，咱若会当因为有这个信仰，学习基督的听，互咱的家庭是温暖的，互咱的家庭彼此会当了解，出面级别大家拢会看，因为知影你是基督徒，咱会当活出基督化听的家庭来，那安尼就对因来讲，迄是新鲜的。检采就是安尼，互因会当有机会来认捌咱的信仰，互因的家庭
一个减少问题为者，对社会是一个祝福。互迄个离婚率会愈来愈低者，来对咱的社会是愈来会当愈稳固。这是咱会当为这件代志来祈祷的。所以家庭若无有疼，一切拢无意义啦，对无？家庭若无有真实的疼，更较丰富的食物又阁是安怎？吼，遐个意义对咱来讲，对生活、对人生的愿望来讲，是无有啥物用途的。所以求上帝，互咱会当深深来体会了解吼。美国的将军麦克阿瑟，伊讲啊，讲我愿望我的囝伫我过身了后，毋免纪念我伫即个战场有真济的功劳啦。吼，遐个勋章奖章，迄无值得纪念。我期待伊会当纪念我伫厝内的情景，比如讲是会当做伙来念祈祷文，吼，会当做伙祈祷，会当做伙读圣经。伊期待伊的囝是纪念伊的老爸，是会当伫伊的家庭内面，甲伊有一款上界亲密，用信仰做关系的开始啦。咱看一个伟大的人，吼，伊关系，伊看家庭、看重，比伊会当伫即个社会、国际、伫即个历史内面，互人纪念更较重要。这会当互咱来思考吼。咱嘛会当看见葛培理布道家伊嘛安尼讲，讲幸福家庭的秘诀是啥物？伊讲就是厝里的人彼此学习，要安怎付出疼，要安怎接受疼啦。吼，即个疼毋是讲我拢有付出我拢毋免别人疼，无咯，嘛毋是讲我拢爱别人疼家己无愿意付出咯。伊讲疼，即个是互相的，这是互相的，伫人际关系内面。这是互相的，只有上帝疼咱是安那，是完全的牺牲的啦吼。若是伫咱建立人的关系内面，咱会当爱学习的，咱就爱愿意付出，嘛爱领受疼。因为咱若敢若一直愿意付出，无愿意领受人的疼，对别人来讲，你就是高高在上嘛，你就是上高的嘛。所以你毋免我疼你嘛，毋免我帮助你。这是生活内面嘛会当互相体会咧。过去吼，我伫厝里嘛感觉讲，我拢逐项我拢会当做无问题啦。即摆艰苦了，发觉讲，有当时就爱放手，对无？吼，放手了，就看到原来阿伦差不多会当要做人的翁的即个架势起来啊，对无？吼。那嘛要嫁人嘛，即个架势嘛拢有啊。伊对家庭的迄个付出，过去毋是讲因无技巧哦，过去就拢有技巧啊。因拢讲，爸妈你袂记得我伫外国生活3年以上的呢，拢家己来，毋是嘛？我讲对啊，吼，即摆因为我的软弱，就看见因的刚强，这嘛是互咱会当体会了解。有当时啊，放下咱的手，吼，放下咱。感觉讲这拢我来就会使，会当总是却会当成全别人呢，吼，成全咱的囝儿事实，这嘛是诚做父母的，咱会当思考的一件代志。所以葛培理伊安尼讲事实咯，吼，咱愿意付出疼，咱嘛爱接受别人的疼，迄款的互动的平衡，互咱的迄个疼，互咱的心理会当更较健康。甲人的关系嘛会当更较健康，这是必要的吼。所以咱的厝有疼，因为有主的同在，阿门。是咱的厝咱做伙来讲我的厝有疼，因为有主同在。来，我的厝有疼，因为有主同在，阿门。是感谢上帝吼。咱看约书亚吼，咱看上帝拣选约书亚，互伊带领以色列人进入到迦南地，上帝所应允老年甲老密的地，然后伊伫迄搭遐甲百姓讲，但现在上帝已经祝福恁到伫即个所在，这是上帝应允咱的列祖到现在，恁踏入伫即个祝福老年甲老密的迦南地。那安尼，
恁爱家己一个决定，讲恁着要信耶和华上帝，就是带领恁出埃及，过旷野红河，来到伫即个老年甲老密的上帝，也是恁甲要转去过去伫河迄边，恁所拜的遐神明，恁爱做一个决定，对吧？然后咱看约书亚，伊就家己宣告，讲论到我甲我的家，阮决断要侍奉耶和华。阿门。是，这是嘛是阮父母互阮的家训哦。吼，论到我甲我的家，阮决断要侍奉耶和华。阮的父母就是宣告，毋是因信主侍奉主尔，伊宣告伊的后代一代一代一代，到伫永远拢要侍奉耶和华上帝。所以，阮上帝嘛帮助咱有即款的宣告，我相信对咱的家庭、对咱的后代是一个祝福的。所以有一寡观念，求上帝帮助咱调整吼。咱若是看牧师所写的这属地的价值观，就是安那哇，读了真好势功成名就吼，工作真顺利真有好的地位，也是讲住真好的厝有真等级真悬的车银行的数字几下吼，7、8个以上吼，数字安尼吼，也是讲囡仔的学业工作哇，咱拢常常会论这的。所以是真正基督徒的咱知影，这个拢是上帝的祝福嘛，对无？安尼就爱归荣耀互咱的上帝。咱更较会当讲的是啥？属天的价值的物件，就是咱是全家归主的哦。咱夫妻是恩爱的哦，咱的囝儿是孝敬的哦，咱有一个敬虔的信仰，咱有好的教会服侍，咱有好信仰的传承。若是这个，我相信咱也这个真做咱生活、咱的思想的价值观的重要的时阵，这就是下上帝的心意，这就是活伫属天的生活内面咯。阿门。所以，愿上帝帮咱。互咱会当好好来思考这个伫建立基督化的家庭内面，会当成做一个真重要的观点，就是基督的信仰，就是我的传家之宝啦。阿门。基督的信仰是我的传家之宝，咱做伙来宣告来，基督的信仰是我传家之宝。阿门，阿门。OK， 好，来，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句吼，来，好业也有看路。毋值得送香来敬畏耶和华，箴言15章16節，過來，好業也有看路，毋值得送香來敬畏耶和華，箴言15章16節。哦，這個是還是無？吼，毋值得吼，毋是無值得吼，毋值得啦吼，對 ，OK， 咱擱一屆來，好業。也有看路，毋值得送香来敬畏耶和華，箴言15章16節。阿門。願上帝幫助咱互咱建立送香就是散車。哦，對，若毋知影問一下，這是好嘅。無背了煞毋知影啥物意思吼。送香當然，因為咱。用中文在用迄個譯音啦吼，所以安尼看無啥有啦吼，伊若寫貧窮，咱就知影吼，對，送香啦吼，就是散車，貧窮的意思吼。OK， 感謝主吼。好，來咱起立，咱做來吟一條詩歌，彼此。看
有一份听对天落来，远过山，深过海，想袂到，望袂到，却袂看见。因为有你，因为有我，甘付出用心听，从心中一份的听活出来。耶稣的听叫咧我，打开我的生命，正做别人一生的祝福。耶稣的听点到我，听会回家心肝，咱会互世界充满疼。愿上帝帮助咱，互咱有基督的听伫咱的心内面，也用基督的听营造咱的家庭。阿门。感谢主。有一个听对天落来，远过山，深过海，想袂后，拢袂到，却会看见。因为有你，因为有我，甘付出用心听，从心中一份的听活出来。耶稣的听叫咧我，打开我的生命，正做别人一生的祝福。耶稣的听点到我，听会回家心肝，请咱做伙，互世界充满疼。耶稣的听点到我，打开我的生命，正做别人一生的祝福。耶稣的听点到我，听会回家心肝，请咱做伙，互世界充满疼。我相信，除了上帝以外，你上了解你的家庭，你上知影你的家庭上需要的是啥物？是不是求圣神帮助咱？互咱伫今日早起，你就为着你的家庭会上界需要的来祈祷。我想要提醒，迄个上界需要的绝对毋是物质，迄个上界需要绝对毋是金钱哦。愿上帝帮咱感动你，好无？咱为着咱的家庭来祈祷，求上帝互你有信心，会当营造基督化听的家庭。咱化主的名三声了后，咱为着你家己的家庭，迄个上界需要的需要来祈祷。预备来，主啊，主啊，主啊！哈利路亚！主，我为着我的家庭来祈祷，主我相信上帝会感动咱，我这个心的平静，我的家庭是需要的，因为我知你清楚我的家庭的需要，你也感动我，我后天伫智慧内面看见我家庭的需要是啥物，我今日就是要为这件代志来祈祷。主，你是丰盛的主，你是平的主，你是万有管理的上帝，我恳求你来营造，互阮每一个人的心，你当作咱荣耀你，我用这个信仰活出伫我的家庭内面，伫我的家庭，我用彼此间的关怀，我愿意用时间彼此的沟通，互阮所建立的关系，互主你欢喜。主啊，主啊，感谢你，听我的祈祷，感谢你，听我的祈祷。哈利路亚。耶稣的听叫咧我，打开我的心肝。咱用举起咱的正手，咱来俄罗伊，哈利路亚。耶稣的听点到我，听会回家心肝，请咱做伙。
主，阮多谢你，透过圣神感动阮，互阮有智慧的眼光来透彻阮家庭的需要。阮今仔日就开喙，将阮的家庭真实的需要交托伫主你的手中。你是全能的，你是听阮的主，你是建立家庭甲婚姻的上帝。所以，阮要将这个拢交托伫你，帮助阮，互阮更较看见未来1个月、2个月、3个月，愈来愈应显你的荣耀、你的听伫阮的家庭，互阮的家庭每一个人所建立的关系，拢成做美好的见证。多谢你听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还是姊妹，咱要坐进前，甲隔壁讲，你的家要成做基督化的家庭来。你的家要成做基督化的家庭，阿门。请坐。只是咱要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嘛是信心的行动。咱做伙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兄弟，请起立。这请坐，接落来是事工的分享，咱请传道来主持。兄弟姊妹大平安，咱即条咱做伙来看咱今仔日的事工的分享。大声，咱要做伙来共读咱的圣经第诗篇第75篇的第7节，咱做伙来读，来请。只有上帝审行审判，伊互即个降价。互迄个高升，好，搁一摆来，只有上帝施行审判，伊互即个降价，互迄个高升。诗篇第75篇第7节，阿门吗？阿门。伫顶礼拜，咱的母亲节感恩礼拜，咱总共有400位的兄弟姊妹伫咱的中间参与，咱将用上大的普角声，将一切阳光归予咱的主，哈利路亚。我嘛相信，伫顶礼拜非常侪节目拢非常的精彩，特别是咱乐龄营的手语的演出，
有精彩无？阿们，感谢主。当我看到咱遮长辈用手舞在表演的时阵，我就感觉讲哇，其实手舞跳曲嘛是一种跳舞哦。所以咱看咱的永光教会对咱的长辈到咱的儿童拢会晓跳舞，所以咱是一个跳舞的教会。阿们吗？阿们。好，来，咱过来看，伫拜祀顶礼拜拜祀的时阵，潘牧师去到苗栗来为着咱即个刘秀菊姐妹，已经91岁啊。咱因潘牧师来替伊受洗礼，伊是咱嘉瑜的阿嬷，所以伊已经归就伫咱的真济咱厝里的人，阿妹吗？感谢主，咱嘛继续来为着即个姊妹来祈祷。啊，搁有一个影片，就是潘牧师伫带即个姊妹来祈祷的时阵的影片。敢有声音？是耶稣的查某囝，下面我会做，我要得到平安，我的病假的宗亲，拢得到耶稣保护，感谢耶稣，阿门。哇，这是伊人生第一届做伙安尼，甲潘牧师来祈祷，咱用咱的普仔声嘛献互咱的主，感谢上帝，哈利路亚。好，过来伫昨咱的名家干事一对卓越领袖神学院来毕业，哇，为期2年的神学院的训练，所以伊伫昨顺利来毕业，咱嘛用普仔声来鼓励咱的名家干事。好，过来。伫昨暗时，咱的阿伦团队带咱的赞美乐团，来到即个桃园迦南教会的青少年的礼拜来服侍，所以团队阿伦团队伫遐有讲道的分享，我嘛伫遐有见证，咱的乐团伫遐嘛有服侍，非常水的服侍伫遐，互遮的兄弟姊妹、因遮的青少年、遮的社青，因非常的感动。透过即个敬拜的过程，有差不多1点半钟敬拜甲祈祷的时间，因的生命真正得到更新。阿们吗？阿们。伫6月第1礼拜，咱要举行圣礼典，所以咱嘛邀请咱所有即个有感动要受洗礼、要转职的兄弟姊妹，会当来注意即个时间。过来就是咱拄有替咱即个启发周末营来祈祷，伫6月6号。规工的时间伫即个报名的时间，甲即个价钱优惠价，咱嘛来注意即个时间，嘛会当邀请新朋友来到咱的中间，因为咱即个启发周末营就是特别为着即个新朋友来办的，所以会当欢迎所有的兄弟会当来带新朋友做伙来参与。过来，咱即礼拜是第6周的幸福启发，咱会当来看到每一个小组因拢非常的欢喜，伫即个中间，佮有因的因准备的食物非常的好食。我相信，若有参与伫小组内面的兄弟姊妹，恁拢知影暗时下班了后，会当做伙食暗顿，这是偌尔幸福的代志。所以咱嘛会当看到遮个小组嘛愿上帝祝福伫遮新朋友的身上，阿们。好，过来伫后礼拜拜6透早，咱跨世代篮球友谊赛，搁一摆来举行。即个是甲永和圣教会的会友要来做伙来办即个比赛，伫永和运动中心。所以嘛邀请咱所有的兄弟，你若有时间会当做伙来成做咱篮球队的啦啦队，因为非常需要咱的啦啦队来甲因加油。所以咱嘛会当注意即个时间来参与。过来是咱中央空调修缮专款，即摆已经奉献到377万外，咱嘛继续来为着咱即个工程继续来祈祷，原则上伫后礼拜会当来完成吼，所以咱嘛会当继续来为咱即个工程来祈祷。无开的消息，今仔日下晡下昼有咱C 团的祭歌训练会，咱嘛请咱的青少年，咱遮的同工来注意即个训练的时间。过来，咱有几个牧区拢要出去佚佗，非常的欢喜。我嘛足想要每一个拢去参加。所以大声的是会宴牧区，伊伫即礼拜拜6，过来拜6的透早吼，所以要去野柳的所在佚佗。过来，国宾牧区嘛要去野柳，是5月30号的透早。佮有央青牧区，因要去做非常有意义的净滩行动，嘛是5月30号的透早，所以佮有通报名无？
应该可以。OK， 咱等者当来问这咱养亲的同工，好，再来。兆民牧区嘛是要去野柳来佚佗，哇，野柳是看起来是真好耍哦。好，来，过来。丽娜牧区因是伫麦克田园北埔老街之旅，当买人来报名是伫6月13号的时间。秀莲牧区因要去宜兰佚佗，买当来看水节时间来报名。个咱暑假咱的儿童的营会，咱要去司马县部落吼，佮要一届去遐非常的精彩的活动，伫遐流汗，毋过非常的欢喜，遮囡仔佚佗了非常的欢喜，因为第一届会当毋免困伫厝呢，会当困伫帐篷内面，这可能对咱大人来讲，咱无啥了解，毋过因非常的欢喜，会当参与伫即个活动内面，所以嘛，请咱的儿童、咱的家长会当来注意即个报名的时间，伫5月31号进前来完成报名。各位儿童双语夏令营 VBS 嘛，伫7月20号到24号会当注意即个时间。个咱青少年的营队是伫我有撼动星球伫8月20号到22号，今仔日是早鸟价的最后一天，所以请咱青少年会当继续来注意即个时间。伫早鸟价了后，咱阁有勇士价，所以若有即个感动，想要继续邀请新朋友来参加，嘛是会当继续报名。健康大道的部分，咱嘛继续为遮的兄弟姊妹来祈祷，咱的喜庆兄、文章兄，佮有咱的民主节，愿上帝来祝福因的身躯，互因会当更较臃肿，阿免吗？阿免。好，即碟邀请所有的兄弟姊妹，咱做伙起立，咱要做伙用即首诗歌来彼此祝福。做伙来拍扑克。请聚会师来替咱祝福的祈祷。咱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但愿上帝大能的运行以及耶稣基督的救恩降临伫你的家，互你日日活出基督美好的样相。也愿圣神引带，互你的家愈来愈基督化，有上帝丰盛的祝福甲听，怜悯拢伫你的家来显明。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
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上，大家平安。平安。来，请坐。礼拜暂时到这结束。 As long